村上春树最浪漫的九句话送心。一，不管全世界所有人怎么说，我都认为自己的感受才是正确的。无论别人怎么看，我绝不打乱自己的节奏。喜欢的事自然可以坚持，不喜欢怎么也长久不了。二，不必太纠结于当下，也不必太忧虑未来。当你经历过一些事情的时候，眼前的风景已经和以前不一样了。三，孤独一人也没关系，只要能发自内心的爱着一个人，人生就会有救，哪怕不能和他生活在一起。四，如果你掉进了黑暗里，你能做的不过是静心等待，直到你的双眼适应黑暗。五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一片森林，也许我们从来不曾去过，但它一直在那里，总会在那里。迷失的人迷失了，相逢的人会再相逢。六，我一直以为人是慢慢变老的，其实不是，人是一瞬间变老的。七，哪里会有人喜欢孤独，不过是不喜欢失望罢了。八，你要做一个不动声色的大人了，不准情绪化，不准想念，不准回头看，去过自己另外的生活。你要听话，不是所有的鱼都会生活在同一片海里。九，刚刚好看见你幸福的样子，于是幸福着你的幸福。心。